入伍当兵送什么最受青睐呢？来看到台中市政府准备了限定的迷彩电子表，分成陆海空3种颜色，大受欢迎。连桃园市政府也跟进，除了送表，还加码后背包。而至于其他6都，台南送一卡通。台北、新北除了电话卡、背带、口罩、酒精擦，还有盥洗包。而至于6都外的云林县，送的是电话卡，还有造型水壶。外岛的金门县可是最大气哦，电话卡、超商卡、个人印章，还有2000块钱的红包。另外还包括了送到台湾本岛报到的免费机票。当兵限定的入伍礼种类众多，五花八门，全是各县市政府送上的心意。其中这一个大受欢迎，陆海空不同军种、不同颜色的迷彩电子表，就是要让当兵的菜逼八们知道，拼了命千万别迟到。平常可能使用的是一些机械表或者是一些 Apple Watch 这些功能，它可能在计时功能上就没那么直观。闹钟的功能对我们来说非常有帮助。军队里头就是要准时，这是最基本的一个纪律。入伍礼6都比一比，台南送的是一卡通，台北、新北除了电话 IC 卡，还有背带、口罩、酒精擦和盥洗包，各公所还会加送帽子、文件袋。至于桃园也跟进台中送表之外加后背包。这个包包非常的轻，容量很大。那这只手表的话，它可以防水，有夜光功能，晚上要确认时间的时候非常方便。而6都之外，云林县送电话卡和造型水壶，最阔气的就属金门县。除了基本的电话卡、超商卡及个人印章，还有红包2000，乡镇公所也会各自加码现金，就连飞往本岛的单程机票，县府也阿萨里统统买单。钱蛮好的，至少机票不用钱，机票很贵，这样子比较实用，毕竟通勤是必要的开销。离岛要去台湾，本来就会比较辛苦一点，金钱上的资源对我们这些人来说还蛮方便。毕竟当兵是成年男子的人生大事，各县市政府绞尽脑汁，送礼不但要实用周到，还得送进心坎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